我们先来看到，其实，哎，这个立法院长韩国瑜为什么？我也不是要刻意做他，他就每天就有话题呀、啊。那昨天他为什么又成为焦点了呢？因为他这个行动哦，其实蛮罕见的。好，这个是韩国瑜无预警现身内政委员会，他关心打诈专法的审查进度。好。关心完了之后，他还发脸书，提到了诈骗横行，全民共愤。他提到自己下午呢，利用了行程的空档，专程前往内政委员会聆听参与委员和警政司法单位对于诈欺犯罪危害防治条例草案专业修法的意见。他提醒大家，打诈尚未成功，朝野仍需努力。谢谢内政委员会，谢谢朝野委员共同的投入与努力审查，立法院、行政院一起。加油！好，我们知道，其实这个韩国瑜他在昨天下午是真突然啊。你要说突然也不尽然啦。其实呢，他有特别，他其实做的蛮细致的。好，现在这他为什么要到现场？因为来看到根据黄明波接的转述，他说呢是他主动提议，而且他询问幕僚这样做会不会造成委员会或是各党派立委的困扰。那么他在委员会也只是列席旁听，所以下午3:35抵达会场，一直待到4:00，完全没有发表任何意见。他待了将近半小时，他只是聆听所以我先请教亮哥啦，就说。你怎么看韩国瑜韩院长这个举动？这个举动在立法院来讲也很罕见，不是罕见，从未见过。对，为何？为什么呢？他有特别他的用意吗？我认为别有用心，这个好像怪怪的听起来。可是他有什么特别的用意吗？我表示这个议题，坦白讲，在台湾已经困扰很多人很久了啦。朝野都关心，那唐凤也因为这样下台。那当然，我们现在换一个了啊，那个也希望他能够有所发展啊。不过就是这个议题困扰大家太久了，那他就表达关心嘛啊。那他现场聆听，因为他也不能发言啊。那我觉得一个院长当然可以用不同的形式来表达关心某个特定的议题了啊。那有一些可能就去党团啊，各个党团走一走啊，这个有。他不只是院长，他其实也是立委啊，是不是？他也是委员啊。院长除非在议场上最后投票，他才会亮票嘛。平手的时候，不然平常他不会投票的。那平常委员会他也不会去了。对啦。对，通常不会去了。那他也许会去走访党团呐，为了寻求朝野的协商。那可是我真的没见过，我在立法院10年，从未见过院长在委员会，而且是作为一个听众。那我当然是希望这个法案能够有所进展啦。因为坦白说，最近黄仁勋不是旋风吗？对，黄仁勋已经被人家当作脸书诈骗对象。很快哦，那个即刻同步。对啊，炒股团又来了。你不觉得这个国家有点荒唐吗？只要逮到机会就来了。连陈文茜生病也被作为诈骗对象。这实在太过分了，我觉得这个真的太过分了。我坦白讲，我看到，因为陈文茜也是我的朋友。那黄仁勋是台湾的偶像。你这样什么都用，这个已经完全没有道德是非有可言了然后都一直抓不到，或者是没有办法断根。我想韩院长一定非常生气因为我看他跟他的家人也被搞过了，不堪其扰，就是这样了所以我的意思是说，他就是用。比较特殊的方式表达对这个法案的关心，这是不是也是他特别强调，刚好呼应就是他提到就暂缓一些冲突性法案，重视民生法案，民生法案优先。昨天已经开始表决，这个礼拜二。昨天对啊，对，再生医疗法相关的一些，对，还有什么村里长的，对，我觉得这是对的啦。可是有一些朝野的争议不是他能控制的啦比如说各委员会要行使调查权，那是必然冲突的。那卓荣泰要搞复议，这也必然冲突的。所以有一些无法避免，因为这个就是政党竞争嘛。那他只是希望不要因为政党竞争，那就忘了立委人民的付托啦。人民当然希望你竞争是没有错，政党的本质也要竞争啊。可是也要照顾人民的权益嘛所以我觉得韩院长就是想要双头并进啊。他我觉得掌握到目前为止。都相当的平稳我坦白讲，我认为他做的相当不错很少院长
在这么快的，他二月一号才上任，对不对？那其实亮点非常的多了。我们就是列出一大堆他的创举，我等会好好跟大家讲。我就是亮点很多，亮点很多，不胜枚举了。对啊，这个现在才六月，他才上任四个月，所以表示他是一个整天都在发想、想点子、全心投入。对对，然后想创改革，想创意，然后也希望事实上。坦白讲，那个当官当到了一定的级别，比如说在座两位现任立委啊，他们就可以把某些议题凸显啊，是啊，他可以去参与某种场合啊，跟哪些群众站在一起，那也可以提法案或者质询，本来就入宫门是好修行的啦，说实在，所以你是可以做很多功德啊，那帮助大家解决问题啦，那凸显某些问题大家要面对等等啊，大概是这样，我觉得。他非常的称职了。嗯，好，因为刚刚亮哥提到了，因为毕竟目前呢，就是这个朝野呢发生了这么多场的冲突。那么，其实你要说到国会改革，其实多数民意是支持的。那蓝白也成功推动了，可是为什么蓝白的支持度、满意度却下滑？好，最近的几份民调 ，TVBS 的，好，或是这个台湾民意基金会的，好，民传媒的，你可以发现，在政党支持度的部分哦，其实。都是国民党还有民众党，好，都是下滑的，好，都反而是民进党完全还是你知道一马当先，好，都是领先的情况，而且这个是遥遥领先呢、啊。即便是 TBS 所做的民调呢，还是这个样子。那所以我要讲的就是说，那韩国瑜这一次他跳下来，是不是也有点要救蓝白联军的这样的一个味道？因为这个委员不管怎么说，韩国瑜他在多份民调这一路走来，他个人的满意度大部分几乎。我唯一只有一份比较例外，那是网络民调，信传媒的啊、其他的民调，他的满意度都非常高，而且都是领先政党的满意度。是，我在想说哈，就是韩院长其实他有几个特色，就像比方他昨天会去内政委员会，小牛在现场，对，就跟他整个一起经过那三十分钟。那我在想说，韩院长是让他在主持议事当中的时候，我必须坦白说，他其实尽可能的希望能够维持整个议场当中的一个和谐哈。所以我觉得院长他本身就非常有 charisma， 所以说他的民意的支持度本来就一直都很高啦齁。那我觉得蓝白的支持度往下降的时候呢，我觉得有点是在选举紧绷之后有点回归正常的一个情况。那韩院长的状态，其实坦白说他个人魅力一直维持在一个很高档的状态。我讲一个简单的说，我们之前在这个国会改革无法当中的时候呢，其实他在整个衡量那个议场当中冲突的时候，我觉得事实上他也是尽可能去满足各方阵营的需求。我举个最简单的例子，因为我们当时在主席台上一起在顾主席台的时候，我们就完全看在眼里。因为比方说蓝白他们当时就觉得说，你一直清点人数这件事情，那我们已经现场表决过，就不再清点人数了。可是民进党他们就还是不断的丢上来，三不五十就是丢上来，一下丢个那一份两份三份，丢个十份二十份，一直要清点人数。可是韩院长在那过程当中，虽然我们已经表决过，其实可以不用清点人数，可他为了整个议事的和谐，他还是会三不五十就清点人数一次，而且不是说很久才清点一次，只要民进党他们就丢出来，其实他就会考量到就是双方的一个状态，然后他三不五时就会去点清点人数。所以我觉得这是韩院长他在主持议事当中有一些美感的地方，我觉得是他抓得很好。那第二个状态，像他昨天去那个内政委员会，我觉得这个其实也很神奇，因为据说是创了有史以来第一个院长到委员会去聆听三十分钟这样的一个情况。那这表示什么？表示这个问题真的是朝野其实都有相当大的一个共识，而且院长也极度的一个看重。坦白说打架四法，事实上就像我在上一届的会议当中的时候，就大家可能印象很深刻，是我们跑去我跟洪孟凯啦，然后当时跑去了那个柬埔寨救人。说实话，怎么会有国务院要跑去柬埔寨救人这种事情，荒唐的事情产生，你知道吗？就是因为整个诈骗在台湾真的是
引起民愤，然后多到不胜枚举，无法无天了，完全无法无天哈。然后在这状态的时候呢，那我觉得朝野其实好不容易在这个时间点的时候提出打诈四法，其实希望能够顺利去过哈。那除了说那个诈欺犯罪危害防治条例的一个专法之外，我们还有其他的部分要去配套去做。那这过程当中呢，事实上是一个不容易的一个情况，然后而且是朝野其实都有相当大的一个共识去做。那以这个情况之下的时候，我觉得韩国瑜他到现场去，他也没有讲什么东西，好，可是呢，他就让全国百姓看到立法院在做打诈四法这件事情，完全看在眼里。如果没有他去内政委员会，可能很多国人可能都还不知道立法院现在在努力，朝野都在审打诈四法。对，那他这个动作去之后，也让大家对于这个诈骗这事情，立法院想要处理这事情的关注度大幅的提升。而且我觉得韩院长昨天去这动作的时候，我必须老实讲，他对于整个立法院的形象朝野都是有帮助的。因为打诈四法这件事情的时候，是朝野大家都希望去力推的重要民生法案之一。那他去做这件事情，让国人看到是说立法院不是都在吵吵闹闹，都在讲政治性的议题，大家对于民生有感的诈骗事件是关注的，他是直接去做的。所以我觉得韩院长昨天去内政委员会，我觉得事实上具有这样的一个效果。我觉得他事实上也在改变民众对于整体立法院的一个感官。好，那我觉得这一点是韩院长非常厉害成熟的一个地方啦。对，那我觉得对于打诈司法当中的时候，我要特别提一个点，因为刚刚那个千惠在讲到说，那个暑假的时候，如果说小朋友要来参加我们主播营的时候，我们退出主播营，里面有好多好多课程，里面有一个对于声量的一个分析了解的时候，流量密码。那我这边也要特别提，因为我们打诈司法当中的时候，有特别提到了一个科技侦查及保障法。对，那这里面的时候呢，我们有提到了对于 GPS 运用的问题，还有 M 化车运用的问题。M 化车是什么东西？它就是一个 M 化侦查网络行动电话定位系统。那坦白说，这两个东西可能都会牵涉到人民的基本人权的问题，隐私权啦、通讯秘密等等的相关权利。可是呢，我觉得在这件事情当中，大家为了诈骗这件事情，米除诈骗的时候，我们在这个部分朝野其实都愿意让行政部门有比较大的权力，去运用 GPS 跟 M 化车。可是呢，这个东西我又必须要去拉到最近王义川的这个事件。坦白说，行政部门如果说现在有合法这个权力的时候，会不会误用或者扩大范围去使用？坦白，这也是我们其实会担心的事情。可诈骗的事情真的是弄到天怒人怨，大家都愿意在这个部分稍微限缩一点人权的隐私权相关的部分的时候，然后能够让行政部门有更大的一个力量去打诈。好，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很特殊的情况。那我这边也要呼吁行政部门呢，就是说虽然说现在立法院正在因为还没有三读通过，可是已经形成了共识，那么我们赋予行政部门有更大的一个行政权，那么去运用 M 化车、运用 GPS 的时候，可是一定要善用、慎用，不能够误用，我觉得这是非常重要的。对于经常外食的现代人来说，实在很难确保每天能摄取到足够好菌，也因此越来越多人选择在生活中补充益生菌来帮助肠道健康平衡。但市面上这么多的益生菌该怎么选呢？挑选具有专利认证菌株最重要。面对换季引起的干痒红肿，能调整体质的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就是一个稳定健康基础的好选择。金三角全效配方让肠道增加好菌，美国国立卫生研究院收录多篇学术报告也证实了克菲尔的重要性，每天一包就是健康维持的好选择。如果你也想尝试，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还可以享有额外优惠哦。每日克菲尔，让您的生活更健康美好。